你别笑。Nice 城北的花开了几个冬夏，城南的你还好吗？最佳拍檔。Nice 哎呦，拖鞋，拖鞋！快拿过来！哎，快拿！快拿过来，拖鞋给我！快拿过来！风太大了！我的纸飞机呀，飞呀飞，飞到了路当边，带我去看落日晚霞，也看梅花的田野。特别的爱给特别的你，我的寂寞逃不过你的眼睛。Lucky 轮到你了。保佑我们家 Lucky 健健康康、快快乐乐、青春永驻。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哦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。有人。最佳拍檔。Nice Lucky 鞋子给我脱。不要。铁们，根本摘不完，根本摘不完，都摘了一来了，我还没走到拜山腰。哎呀，天都黑了，从3点多摘到现在5点钟了，我要回去了，我要回去了。你别笑。哎呦我的妈！我腰痛啊！你凑什么热闹啊？好，上来一点，上来一点。好，哎，好，来，按一下，按一下。哎，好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哎，好，哎，Lucky 啊，昨天干活辛苦了哈，给你吃个大鸡腿，吃吧，拿去啊！王雪们让我奖励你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又来了！鸡留着给我吃，鸡着给你吃啊！我信你，我要不用害我给你看了。老头子坏掉了。城北的花开了几个冬夏，城南的你还好吗？哇死！竹叶青，快跑！今天带我们家狗子爬山真的是惊喜万分呐！也看着一条竹叶青从我们家门内身下爬过去，然后又从我脚下爬过去，然后又从我们家 Lucky 身下爬过去。哎呦，吓得我一直在提醒他们，他们好像没看到一样。还好那竹叶青跟筷子一样细，还是小蛇。哎呀，真的，万一被咬一口咋整呢？这是。哎呀，爬到2/3处又看到一条大蜈蚣，快爬到顶坡的时候，又看到一只蜱虫盯着我们家 Lucky 的嘴巴。哦，夏天不带我们家 Lucky 出来爬山了，哎，太危险了，还是等到下半年吧。
你别笑， Nice. 你别笑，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老铁们，激动人心的时刻终于来了！劳动节前的最后一天，终于来喷面漆了。之前在网上经常刷到一滴两面，我以为喷的面漆后再喷2遍底漆就完事了，没想到喷完底漆后，除了缝缝补补，还要大面积的用砂纸打磨，然后才能喷面漆。现在面漆用的最多的就是珍珠白和菱花白，相比大白强多了一点美丽。在比较了色卡后，我选择了菱花白，但因为是手动调色，为了以防万一，我先让师傅往墙上刷一遍，我再对比一下颜色的深浅。在确定颜色后，又先喷了一个房间。喷了1遍的效果，这个大白墙那边稍微温馨一点，菱花白。你别笑，哦，哎呦我的妈！来了，啊，上来了。来了，我们一起，哎！哎呦我的妈！老 K 啊，你该减肥啦！不要慌张，太阳下山还有月光，它会把人生照亮，陪你到想去的地方。不要彷徨，不要沮丧，月亮睡了还有朝阳。哎呦我的妈！笋这么长能吃吗？这哪是笋啊，这是竹子了都。你别笑，老 K 啊，把阳台的被子给我收起来，可能要下雨了。阳台、窗户，啊，把刷刷打开。哦，把被子给我拿进来，拿进来给我放床上，听到吗？用点力，用点力啊！来，用力！用力，拉！用点力呀！吃奶的力气使点出来呀！用力，往床上！哎，好了，升吧，下去吧。好，走了。帮主人监工的一天。电工师傅也太忙了，约了1星期都没约上，我就等不及让项目经理安排油工先进场了。光贴保护膜就贴了2天，全屋定制进场后墙面会有很多磕碰，油工进场后都会先进行修补。还好，刚喷完底漆第2天，电工师傅这次终于如约前来。我在想，这膜破坏了，油工师傅心里多少会有不少怨言吧。虽然这本就是他们的活，我以为装插座开关应该不会对墙面造成多少伤害，但装完开关插座后，发现对墙面的损伤还是不少。真庆幸在做面漆前电工师傅来了，所幸油工师傅可以一次性补完了，不然后期真是麻烦了。我下班回来了，快开门！来了，公主请进。哎呀，看看这一地的垃圾，你在家就不会收拾一下吗？非要留给我收拾吗？你们这些个臭男人就不能勤快一点吗？
我上班够累了，回家还要伺候你，你就不能心疼我吗？知道了，快给我做饭，我都饿了。快去把你的碗拿来，我看看冰箱里还有什么吃的。我要吃7分熟的牛排。有本事你自己做，别那么高的要求了。我能给你做就算不错了，快拿去吃吧。袋子都不撕开，让我怎么吃啊？收起你的少爷病吧，难道还要我喂你？爱吃不吃，不吃拉倒。吃完我还得洗碗呢。我知道你们想吃，可我也不能一次性喂你们啊，就非要我这样子啊，跟你们满意啦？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哎呦我的妈！哦，最佳拍档。你别笑。 Nice。羞答答的玫瑰静悄悄地开，慢慢地绽放它留给我的情怀。春天的手呀，翻越它的灯台。来看啊，冰箱里腊肉给我拿出来解冻一下。大大的玫瑰静悄悄地开，慢慢地绽放它留给我的情怀。春天的手呀，翻越它的灯台，我在暗色两月再将它轻轻摘。羞答答的玫瑰静悄悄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老是有炮，怎么想的是啊？1米80多，只有70公分能进出。哦，我从这里一进来，这有个门把手，感觉要碰到很不舒服。我以为理所当然的是2扇移门，结果移门老板在没有跟我沟通的情况下，直接给我做了3块玻璃。其实只要进出空间够大，我是没意见的。然后我特地录了一个带情绪的视频发到了群里，让移门老板给出一个解决方案。没多久，装修公司老总又是给我打语音，又是打电话，一下把我整没脾气了。换、拆了、重做，所有费用由公司承担。这态度瞬间让我感受到了什么是客户至上、服务为本。这就是改后的淋浴房，门洞从原来的70厘米变成了110厘米，看着就舒服。你要吃啊？啊，拿去吧，拿去吃吧。小气鬼，去你丫的！哎呦我的妈！滚！哎呦我的妈！老铁们，这就是上次我跟你们说的吐手里了。太恶妈恶心！哎，刚刚盘完菜吃的草都还没消化呢，还那么新鲜呢。哇，老铁们，我们真的来好好探讨一下问题。面对这种晕车100%200%的狗，该不该出门呢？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。有人。 Nice。Nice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铲屎官今天带我来淘金了，你没听错，希望我能给他带来点狗屎运。老铁们，我准备在这里踩沙，不知道有没有啊？反正我也不专业，业余第一次啊。开始你的表演吧，以后发家致富就靠你这手艺了，可别让我失望啊！
看着像那么点回事，希望老天保佑，我不想再努力了。说实话，我也想啃老。哎呦我的妈！看一下这里有没有啊？你们看一下有没有？有没有？怎么看着全部是沙子啊？我是不是跑错地方了？老铁们，再帮我看一下，这是沙子还是黄金啊？我怎么看都是沙子啊！一粒黄金粒都没有看到。看样子我没有啃老的命，这个家还得靠我来养活。你别笑。 Nice. 哎呦我的妈！漂亮！我想飞得更高，飞得更高哦，狂风雨像舞蹈，挣脱快跑，我想飞得更高。给我睡下来，你看看，你看看。 哇！这2天白天晚上我都在新家干活，为了防止乐 K 背着我做些偷鸡摸狗的事，我用绳子把2凳子绑了起来。可我还是低估了乐 K 的智商。哎呦我的妈！啊！你别笑。嗨！我的天哪，这么神奇吗？姨姨们，今天铲屎官带我来摘草莓了，我怕踩会草莓，就乖乖的趴在中间，一点都不给铲屎官添麻烦。这草莓也太水灵了，听说别的地方都烂大街了，我们这的超市还要20多块一斤，自己摘才10块一斤，还是很划算的，主打一个乐趣。只是我不喜欢吃草莓，不然我就开启自助模式了。起起来，把我小主人的被子盖一下。土坡上的一把草芽，要的人眼泪掉。你那头月亮找不着的洞，唱首狗儿的歌谣，我的小黄你却一听不懂。哎呦我的妈！老铁们，我现在杀狗的心都有了，最恶心的事还是发生了。哎！老铁们，我车上有绳子，有胶带，有剪刀，还有铲子，还有美工刀，你们说怎么办？哇！啊！我要疯了！我真的是要疯了！啊！哎呦我的妈！干嘛呢这是？那是洗脚帕！你别笑。Nice. 舅舅啊，你要带 Lucky 出去玩吗？啊，外面在下雨啊 ，Lucky 他不想出去玩。你别笑。啊，你在下面草坪那里等着他呀。哎呦我的妈！啊，看好了啊，
贴这个圆圈啊，别贴错了啊。哎，好嘞，好，我看一下啊，我看看。好，没问题。来，给我按一下，给我按一下，轻轻的啊，温柔一点，别弄疼我啊。哎，好嘞，真棒真棒，好的。你要不要脸呢？你不要脸，我还要脸呢。吃人嘴短，短，我让你来接公道，吃人人头实的。我在家里没给你吃饱啊，牛排大鱼给你吃后的，你在这里吃快餐。平时给你吃快餐都不吃，你在这里来吃快餐。嗯？啊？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。 Nice。这才到半路呢，又吐了。刚吃完带鱼，一股鱼腥味啊！用塑料袋我没接住啊，我真的是服了，我下次不想带你出来了。又吐了，全吐我手上了，全吐我手上了。你爬山就爬山吧，你吃什么草啊？吐的一股草，夹杂着海腥味儿，好恶心那个人！去吐一次，来又吐一次。在外面都挨了1分钟了，我都来搭理你啊！你这是怕我听不到吗？还拿到房间里来？都6点钟才出去，我现在8点钟你又要出去啊？飞起来了，我们家的飞起来了。3、2、1，走！随风奔跑，一个字，绝！追逐雷和闪电的力量，把浩瀚的海洋装进我胸膛，即使再小的帆也能远航。历时6个多月，终于收尾了。背影深深深夢中，身影通通，你就如當天漂亮。回頭望昨天愛意濃濃，今宵你不必妄想。晚紅悠在心眼映紅紅。这以后就是我们家 Lucky 的房间了。我们家 Lucky 终于不用挤沙发，也不用一到夏天就跑我房间蹭空调了。老铁们，根本摘不完，根本摘不完，都摘了1来了，我还没走到半山腰。哎呀，天都黑了，从3点多摘到现在5点钟了，我要回去了，我要回去了。嗯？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。Nice。我知道你们想吃，可我也不能一次性喂你们啊，就非要我这样子啊，跟你们满意啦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哎呦我的妈！嗯？哦，最佳拍檔。你别笑。Nice。再说我们家的小姐妹幸运参与。开玩笑的，开玩笑的，猜的我还真赔不起嘞。哎呦我的妈！1会儿就这么一点东西够你们吃吗？够你们吃吗？你要吃啊？啊，拿去吧，拿去吃吧。小气鬼，哼！啊？去你娘的！啊！哎呦我的妈！
你别笑。哎呦我的妈！我腰痛啊！你凑什么热闹啊？好，上来一点，上来一点。好，哎，好，来，按一下，按一下。哎，好，我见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哎，好嘞，好。我就是那个嘴硬的铲屎官，但这次啊，我真的硬不起来了，我的腰真的硬不起来了。但我还是要说，美凤真的毫无技术含量。我家的工地也不是经常停工吗？但这次啊，我是真的等得不耐烦了，烦死了！索性就把剩下的美凤全给做了。我之前以为打掐的会比桶扎的回阳铲砂轻松，但做过才知道，其实对我们新手来说都不轻松，也就能明白为什么他们都用电动胶枪，甚至还要把美凤剂泡一下热水。刚开始做回阳铲砂的时候，我就有点后悔了，又费劲又吃力。但是越做到后面，我发现做得越来越顺，而且没有一点浪费。就这样，白天抽几个小时，晚上等孩子睡着后，我又偷跑出去干到11、2点。每次做完，我腰难受的都直不起来。事后老想着去泡个脚，做个 SPA， 但想想还是咬咬牙，等全部做完之后再去享受生活吧。就这样，我一个人贴着药膏折腾了4天。来 K 啊，昨天干活辛苦了哈，给你吃个大鸡腿，吃吧，拿去啊！王姐们让我奖励你的。哎呦我的妈！又来了，又来了！鸡留着给我吃，鸡着给你吃啊！我要不用汉堡给你看了。老头子，快点！你别笑。有人。你别笑。哦。全屋定制是装修里面造价最高，也是最容易出问题的。现在很多装修公司都是按工程进度分批付款，在这里建议啊，跟装修公司签订合同时要注意啊，后面的款项一定要等到全屋装修结束之后再付款。2个安装师傅装了5天，我也闲着没事盯了5天，大问题是没有，小问题还是不少。但因为装修公司合作的是本地工厂，哪怕重新开料也能当天快速解决。最重要的是啊，装修公司的老总和夫人也成了我们家 Lucky 的粉丝，还亲自上场帮我督促，所以沟通和处理起来就非常顺畅。Nice。嗯。哎呦！你别笑！有人。Nice。你别笑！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Nice。老铁们，激动人心的时刻终于来了！劳动节前的最后一天，终于来喷面漆了。之前在网上经常刷到1底2面，我以为喷了面漆后再喷2遍底漆就完事了，没想到碰完底漆后，除了缝缝补补，还要大面积的用砂纸打磨，然后才能喷面漆。现在面漆用的最多的就是珍珠白和菱花白，相比大白强多了一点美丽。在比较了色卡后，我选择了菱花白，但因为是手动调色，为了以防万一，我先让师傅往墙上刷一遍，我再对比一下颜色的深浅，在确定颜色后，又先喷了一个房间。喷了1遍的效果，这个大白墙那边稍微温馨一点，菱花白。在工地待了1下午，想先洗个脚，结果外卖来了。来了，你先到门口吧。
去你丫的！我的妈，那个洗脚水和洗脚水都给我断了！啊！你别笑。哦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